欢迎来到学用数学，数学有用。今天要看联考数字这道题。这里有个三次方程式，想要问它的根是多少。首先呢，我们先不要管这个 a， 好，我们先把这个部分先画出来。好，那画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抓一些什么极值点，也就是我们先对这个式子呢做个微分。好，我们先把它这个微分，微完呢就变成 sinx 平加 2x 减1。这里呢可以分成什么呢 ？3x， 然后这边是减一乘上 x 加一，好，所以我们这边会得到什么 ？x 等于负一和零，好，是让这个方程为零的两个根。那也就是呢，这是图形的极值点。另外，我们可以再去看一下哈，这整个式子等于零，好，那整个式子呢，你又可以变成加 s 减一。好，那这个东西等于零呢，会解出来 x 等于零，然后二分之负一加减根号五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图形跟 s 轴呢，现在有三个交点。通过这讯息，我们就可以把这套图画出来。好，在这个0.618，然后还有零，然后这边好，再下去，然后呢，这是一个极值点。那接下来呢，对于这个加 a 等于零，哈，其实呢，你可以把它想成是 y 等于负 a 的水平线。那负 a 水平线呢，这边在交汇的时候，有可能交在这边一正，好，那如果交在这边的话呢，一正二负，那这边的话呢是两正一负，对，再下面一点就是一个十根。此题的解题关键就是将方程式改成这个多项式函数的交点，接下来呢，利用微分得到函数的图像特性，再判断交点的位置，就可以知道十根有几个。